欢迎收看00后和闺蜜嫁一个村，两老公是发小，在农村一天都干点啥？早上好啊，姐妹们！今天中午是没有饭吃的一天，因为婆婆今天去镇上帮我拿快递了。你们都很好奇我和我闺蜜为什么会一起嫁在农村，还说我们就应该嫁到江浙沪这样的富豪的家庭。但是现实终究是残酷的，我长得不好看，而且也没有什么才艺，也没有什么特长，人家富豪会瞎了眼睛看上我吗？就算富豪被猪油蒙了眼睛，但是我们俩不一定能够长久，对不对？生活可不是电视剧那么简单，灰姑娘怎么可能会嫁给白马王子呢？而且我和我闺蜜本来都是农村人，农村人嫁给农村，我觉得这不是件很正常的事情吗？连土生土长的农村人都不愿意嫁在农村，那城市生长的都市丽人更不愿意嫁。这样的话，那么农村人都得打光棍了。我觉得能够找到一个疼你、爱你，并且能够呵护你的男人，就已经很无价了。我和我闺蜜晚上打电话还说，如果嫁给一个不爱自己的富豪，就像牢笼。我和我闺蜜，我们俩可不想当别人的花瓶。咱们重庆虽然是山区，但是我觉得也是非常不错的。幸福有很多种，嫁给富豪是一种幸福，和闺蜜嫁在一个村也是一种幸福。公婆善待你，老公疼爱你，这也是一种幸福。下次我和闺蜜一起结婚的时候，我们俩就找一个两兄弟是富豪的体验一下。不管怎么样，我和闺蜜必须是嫁一个地方，我和闺蜜一起把日子过好了，比什么都好。拆完快递，我就带着小孩哥去找闺蜜玩了。闺蜜坐月子不能出门，所以说在她出月子之前，只能我去她婆家找她。闺蜜这个好吃佬想吃我的干脆面，不是我不给她吃，是她坐月子不能吃。我假装喂她吃一点，没想到她真的准备吃，还好被我快速撤回了，没有让她得逞。真好吃。你好烦啊，你有我吃的。闺蜜家的崽，每次我去抱她的时候都会拉屎，我都怀疑她是不是故意的了。我家小孩哥一直闹着要抱闺蜜家的崽，小孩哥在闺蜜家玩累了就睡着了，婆婆就来接我和小孩哥回家吃饭了。